和一只猫在59楼用餐是种什么样的体验？事情是这样子的，因为我没有女朋友，所以只能带上这只猫出去。这件衣服不好看，给你换一件。来，把衣服穿上。你们来看看，穿上之后可爱吗？小美女，你准备好了吗？我们要出门了，进去吧。出门喽！我们要上到这座大厦的顶楼。哇，我的天哪，这部电梯上升得真快！不到1分钟就到顶楼了，带你们看看下面的视野。从小就有恐高症的我来挑战玻璃桥。勇敢迈出那一步，你就会发现恐高症也并不可怕。回到座位后，发现有一位富婆想要买这只猫，还出了10万块的天价。10万块呀，这可是10万块！对于很多人来说，肯定都会卖了吧？可是，在我心目中，这只猫就是我的家人。最后给你们看一下我点的餐。1人1猫的故事还很长呢，期待你的关注。